好，各位同学，相信你们透过前面几个单元都应该很清楚的知道说，要画出一个块体，它要用怎么样子的方式去铺成它的架构，然后在画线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样子去跟我们的手臂、跟我们的手腕去做一个协调性的配合，然后也知道怎么样去知道光源打下来的时候，阴影要呈现在哪个区块，也知道说如何的透过光影跟体感，还有方块的线架构的骨架去铺成我们要的不规则的形态。也可以说，同学们在这个阶段应该要多加的练习，多加的去，例如说，如果是我练习的话，我就会去看着一件物件，然后试着去用这种方式去勾勒出它的立体的一个图面的表现。那在这个过程之中呢，我们的工具就显得格外的重要咯。同学可以看一下这张影片工具主要除了铅笔之外，铅笔一定是勾勒所有外形的一个最基本的一个工具，因为我们可以画完了，要是这个线条有点稍的不对，我们就可以用橡皮擦去稍作涂改。可是涂改完了，也画完了，这个的铅笔的草稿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要用例如说黑色的签字笔，用黑色的签字笔去描出它的边框线。因为这样子描出它的边框线的原因是什么？我们才可以适时的用我们的上色的媒材，例如说是麦克笔，也或者是你们最常用得到的彩色笔或者是色铅笔之类的，我们才可以在上面进行所谓的上色的动作，才不会因为铅笔的那个碳粉，然后来影响我们整个颜色的这个就是会脏掉。所以画完铅笔稿的时候，请用橡皮擦把铅笔线擦掉，然后再用我们的签字笔，签字笔非常重要签字笔去画出它的轮廓线，然后清楚的把它勾勒出来，把它描述出来之后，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我们的色铅笔。色铅笔这个工具其实比较好运用因为它其实只是把它涂满就好了，然后适时的用一些比较不一样的颜色来呈现一些光影的变化。例如说，如果今天是粉红色，那比较背光面的地方，我就会用深红色去涂出来，对不对？因为呈现一个受光面跟背光面嘛。我前一个单元有讲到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接下来就是色铅笔比较好上色，因为我觉得小时候到现在应该大家都有用过色铅笔。好，那另外一个上色的媒材我相信各位同学如果不是学设计的话，应该就比较少接触到的一个我们工业设计在专用的一种 Copic 的一个酒精的麦克笔。那这个麦克笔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就是它有分前面的一个软头跟后面的一个比较硬的一个硬头。那透过这样子软的笔头跟硬的笔头，我们就可以去画出比较不规则的、比较线条比较流畅的，然后比较可以控制它的粗细的这样子一个色彩线稿。那用麦克笔画，其实跟用彩色铅笔画有一点点一样啦，只是酒精的话，你就是画的时候要快，不然的话你停太久的话，它会晕开。所以说用麦克笔的时候，就是要手臂跟手腕一定要适时的配合，要活动，不是只是手靠在桌面上。如果靠在桌面上的话，你画出来的东西就会有点弯弯曲曲之外，因为这个 Copic 麦克笔它是酒精成分的，所以你停太久的话，它会晕开。那你色铅笔当然不会啊，色铅笔就轻轻的涂，适时的加点笔触，然后用力一点画，它颜色会重一点；那轻一点画，颜色会浅一点，所以色铅笔比较好控制。那老师建议各位同学在初期在学习的时候，是可以先用色铅笔去进行所谓的上色动作。那后半段的话，如果各位同学学会了怎么样用麦克笔了，我们再慢慢的透过麦克笔去做一些基本的上色。大面积的上色，我们就透过色铅笔或者是彩色笔 ，OK。所以说，绘画了外观之后，工具就很重要，铅笔一定要有，橡皮擦，还有一支黑色的签字笔。然后上色的媒材，你可以用色铅笔啦，或者是我们工业设计在专用的麦克笔，其实都可以。所以各位同学，绘图的工具绝对是非常重要的。你图画的再好，你没有一个比较完整的一个完善的一个绘图上色的工具，其实也很难去把你要表达的创意彻底的呈现出来。所以同学，下一个章节我们要讲的是上色的部分。
那同学就要稍微要注意听喽。